我在电脑上敲出了一份新简历，姓名陆威，学历本科，英语专业技能英语精通，就这样一行字。我的手指在键盘上停了很久，想了想，还是没有添加其他内容。陆威，你确定只写英语？帮我改简历的大学同学方念皱起眉头。我记得你语言学得挺好的，多写几个不是更有竞争力吗？不用，我保存了文件，英语就够了。方念不理解，但也没多问。他不知道，半年前我刚从 N 市一家公司辞职，那份工作我只做了半年，就像过了半辈子那么漫长。入职时，老板看着我的简历，眼睛发亮。语言专业的，太好了。我们公司正需要这样的人才。我以为找到了好工作，结果第1周就被叫去参加紧急会议，客户是外国人，公司翻译临时生病，所有人手忙脚乱。小鹿懂外语，让他上。我被推到了会议桌前，3个小时下来，嗓子哑了，手腕酸得抬不起来。会议结束，客户很满意，当场签了字。我以为会得到认可。第2天，公司公告栏贴出表彰通知，热烈祝贺销售部经理王磊成功签下大单，特发放提成6万元。王磊就是会议上坐在我旁边，全程没说几句话的那个人。我去找人事，这个单子明明是我。小鹿啊，人事经理打断我，笑容公式化。你是助理岗位，做好本职工作就行，业务是王经理谈的，提成当然归他。那一刻我明白了，在这家公司眼里，我不是人才，是工具。接下来的几个月，我成了公司的救火队员，哪里需要翻译就把我叫到哪里，加班到深夜是常态，周末陪客户是义务。然后我病倒了，躺在病床上，我听到走廊里有人在聊天。小鹿会那么多语言有什么用？还不是1个月7000块？就是公司把他当免费翻译，反正他也不敢辞职。上次那个大项目的提成，听说本来要分他一点的，后来王经理说是他主导的，就没他什么事儿了。我盯着天花板，眼泪无声滑落。出院后，我交了辞职信。那天之后，我发誓不再把自己的长处写在简历上。所以3年前来 C 市面试时，我的简历干干净净，只有英语。你就会英语？面试官问。是的，我回答的毫不犹豫。好，我们需要一个英语商务助理。就这样，我入职了，月薪1万2，朝9晚6，没有人把我当翻译机器。我终于过上了正常人的生活。入职后的前3个月，我过得很小心，每次处理英语邮件，我都会放慢速度，偶尔还要装作查字典。同事问我语法问题，我总说我也不太确定，要不你查查网上怎么说。我把自己伪装成一个普通的英语专业毕业生，能力还行，但绝不突出。但有些事情我控制不了。入职第4个月，公司接到一份来自帝国的订单咨询。对方发来邮件，商务部的同事用翻译软件处理后，回复了一封英语邮件。第2天，客户回信，语气非常不满。No lo han entendido bien. Esto no es lo que solicitábamos. 部门经理陈兰急得团团转。这个客户很重要，不能搞砸。他把邮件转给我。小鹿，你英语好，重新写一封。我接过邮件，扫了一眼，客户的原文是用翻译软件转成英语的，但有些表达很奇怪，明显是机器翻译的痕迹。我想了想，没有直接回复那些奇怪的表达，而是换了一种更清晰、更符合商务习惯的方式，重新阐述了公司的意向。邮件发出后，陈兰看了一眼，写得不错，试试看吧。第2天，客户回信了，语气缓和了很多。Gracias por su paciencia. Estamos dispuestos a seguir negociando. 陈兰很惊讶。小鹿，你这英语真不错，客户满意了。我笑了笑。可能是运气好。其实我心里清楚，那些奇怪的英语表达是从其他语言翻译过来的。我根据那些翻译痕迹，大概猜出了客户的真实意图，但这些我不能说。类似的事情在3年里发生了很多次。有一次，公司和 F 国供应商出现纠纷，双方在邮件里来回扯皮。商务部的同事把所有邮件打印出来，在办公室讨论。我路过时随意瞥了一眼，邮件是用翻译软件处理的，但有些地方翻译得很生硬，意思完全变了。陈经理，我犹豫了一下，还是开口，要不试试调整付款方式？我感觉对方可能不是想毁约，是资金周转有问题。陈兰皱眉，你怎么看出来的？就直觉吧，那些邮件的语气感觉不像是真的要撕破脸。陈兰将信将疑，但还是按我的建议试了试。果然，供应商立刻态度大转，问题解决了。陈兰看我的眼神有些复杂，你这直觉还挺准。我低下头，可能是运气好。3年里，我就是这样，凭着直觉，凭着运气，帮公司避开了很多坑。同事们都说我运气好。小鹿就是有这个本事，总能猜对点。对啊，上次那个这国客户的事也是他提前预警的。他肯定是做了很多功课，查了很多资料。我从不解释，只是每次看到那些被机器翻译搞砸的文件，心里都会难受一下。但我不能站出来，一旦承认自己懂更多，是的噩梦就会重演。我宁愿装傻。去年夏天，公司和巨国客户谈项目，对方用的是翻译软件沟通。我在办公室听着电话会议的录音，心里一阵一阵的揪。客户明明说的是希望调整交货时间，但翻译软件理解成了必须立即交货。双方越谈越僵，最后项目黄了。客户发了邮件，贵公司的专业性让我们怀疑，决定终止合作。陈兰气得摔了文件夹。怎么会这样？明明快谈成了。我坐在工位上，紧紧咬着嘴唇。我本可以避免这一切，但我不能说，因为我怕。转折点出现在3个月前，那天早上我刚到公司，就看到陈兰脸色铁青，出大事了。陈兰把一份打印文件拍在桌上 ，H 国的阿尔瓦雷斯集团要终止合作意向，所有人都围了过来。阿尔瓦雷斯那不是今年最大的潜在客户吗？订单至少5000万吧，怎么突然要终止？陈兰叹气，他们上个月发了封邮件，咱们用翻译软件回复后，对方觉得我们态度敷衍，不够诚意，现在给了最后通牒，3天内必须答复，否则就彻底终止。那怎么办？我联系了专业翻译公司，让他们紧急处理，但3天
时间太紧了。我心里一动，能让我看看那封邮件吗？陈岚把邮件递过来，我扫了一眼，心跳漏了半拍。那是一封西班牙语邮件，用词非常正式，但翻译软件把很多客套话都理解成了强硬要求。实际上，我迅速移开目光，不能多看，再看下去我会忍不住说出真相。怎么样？你看出什么问题了吗？陈岚问。我看不懂西班牙语，我摇摇头，等翻译公司的结果吧。接下来的3天，我过得心神不宁。我知道翻译公司会犯错，因为那封邮件的语气太微妙了，机器和普通译者都很难把握。第3天下午，翻译公司给出了方案，商务部开会讨论，最后决定按照翻译公司的建议降低价格，承诺独家供货。我听着会议内容，手心全是汗。这个方案是错的，客户根本不在乎价格，他们在意的是诚意和长期合作的态度。但我不能说。第4天，阿尔瓦雷斯集团回信了，贵公司的回复让我们失望。我们认为双方的合作理念存在根本差异，决定终止所有洽谈。陈岚把邮件砸在桌上。5000万的单子就这么没了。老板沈远亲自过来了，脸色难看。怎么回事？陈岚解释了一遍。沈远听完沉默了很久。语言障碍。是的，对方坚持用西班牙语沟通，我们这边公司没人会西班牙语吗？沈远打断他，之前做过调查，没有。人事经理说，沈远的脸色更难看了。那就对外招聘，不惜代价找到懂西班牙语的人。这件事之后，公司的气氛变得微妙，我听到了很多议论。要是公司有人会西班牙语就好了，5000万啊，提成都不知道有多少。听说老板很生气，说咱们公司太业余了。我坐在工位上，心里像压了块石头。我明明可以帮忙，但我不敢。11月，公司开始筹备年会，但今年的气氛很不一样。首先是人事部突然又发了一份问卷，再次调查员工的语言能力。不是上个月刚查过吗？有同事抱怨，可能老板还想在公司内部找人吧。我看着问卷，在西班牙语那一栏又一次勾选了不会，然后是老板沈远的行程变化。他原本很少出差，但这1个月频繁往 H 国跑，每次回来都是深夜，脸色疲惫。有一天，我在电梯里遇到沈远的秘书。沈总，这是第4次去 H 国了吧？同事小声问，秘书点头，压低声音。沈总说了，阿尔瓦雷斯那个项目一定要拿下，亲自去谈。还有希望吗？应该有吧，不然沈总不会这么拼。我站在电梯角落，心里咯噔一下，沈远居然这么重视这个项目。第3个异常是销售总监刘峰的反应。上周5，我在茶水间倒水，听到刘峰在打电话。什么？阿尔瓦雷斯那边同意重新谈了？刘峰的声音很激动。太好了，沈总果然厉害。电话那头不知道说了什么，刘峰继续说，对，沈总说要组建专业团队，必须精通西班牙语。行，我明白了，年会上会正式宣布。我的手一抖，水差点溢出来。年会上宣布什么？接下来几天，公司高层频繁开会，每次会议结束，人事经理的脸色都不太好。有一次，我路过走廊，听到人事经理在抱怨，哪有那么容易找？精通西班牙语的人才本来就少，还要熟悉外贸业务，工资还得开那么高。另一个声音说，沈总的意思很明确，不惜代价也要找到。可是没有可是，这是死命令。我站在走廊拐角，心跳加速，我有种预感，有什么大事要在年会上发生。12月18日晚上6点，凯悦酒店3楼宴会厅，我穿着黑色连衣裙，提前半小时到了。宴会厅很大，水晶吊灯从天花板垂下来，在灯光中闪着光。主席台已经布置好了，红色背景板上写着年度表彰大会。我找到商务部的桌子坐下，旁边陆续来了同事小雨和财务的张姐。今年年会好隆重，小雨左右张望，听说请了外籍嘉宾。外籍嘉宾不知道是谁，神神秘秘的。6点半，人陆续到齐了，整个宴会厅坐满了，有200多人。我看向主席台，沈远已经到了，正在和几个高层交谈。我的目光定住，沈远身边站着2个外国人，一男一女，都是西方面孔。男的40多岁，穿深蓝色西装；女的30出头，金色长发，气质优雅。那是谁？小雨也看到了，张姐凑过来，好像是阿尔瓦雷斯集团的人。我心里一紧，阿尔瓦雷斯的人怎么会来？我还没想完，灯光暗了下来，大屏幕开始播放公司年度回顾。视频播完，灯光重新亮起，沈远走上台，拿起话筒：各位同事，晚上好。首先感谢大家这1年的辛勤付出。掌声响起，沈远继续：今年我们经历了很多挑战，但也取得了不错的成绩。他顿了顿，语气变得沉重。当然，我们也有遗憾，上半年我们错失了一个重要的海外客户，原因很简单，语言障碍。全场安静下来。这件事给了我很大触动。一家想要国际化的公司，如果连基本的语言沟通都做不好，怎么可能走向世界？他转向那2个外国人，用英语说了几句。那个男人站起来，沈远介绍：这位是阿尔瓦雷斯集团的副总裁费尔南多先生，这位是市场总监索菲亚女士。掌声响起，但更多的是窃窃私语。阿尔瓦雷斯，他们不是拒绝合作了吗？怎么又来了？沈远示意大家安静。经过这段时间的努力，我很高兴地宣布，阿尔瓦雷斯集团愿意给我们第2次机会。他们同意和我们全面合作，未来3年共同开拓 H 国市场。他的声音提高，这个项目预计总金额超过1亿。1亿！所有人都震惊了，我也愣住了。1亿的项目，这是公司有史以来最大的单子。但是沈远话锋一转，要完成这个项目，我们必须组建专业团队。他环视全场，目光缓慢而坚定。这支团队需要具备一个最基本的能力，精通西班牙语。会场激动起来。西班牙语，公司有人会吗？沈远举起手，示意安静。我知道公司目前缺少这方面的人才，所以我做了一个决
决定。所有人屏住呼吸，沈远的目光慢慢扫过全场，然后他突然切换了语言。El próximo año daré un aumento salarial del 59% a todos los presentes que hablen español。流利的西班牙语从他嘴里说出来，在宴会厅里回荡，全场鸦雀无声，所有人都愣住了。我的世界静止了，我听懂了每一个字，每一个音节。明年我会给在场所有会西班牙语的人，每人涨薪59%，59%。我现在月薪12000，59%就是7000多，一年将近10万，而且这只是开始。沈远举起酒杯，用中文重复。刚才我说的是，明年我会给所有会西班牙语的员工涨薪59%。会场炸了，59%，这么多！我死死攥着酒杯，直接发白。小雨在旁边小声问：“你听懂了吗？”我机械的摇头，没有。沈远在台上继续：“除了涨薪，会西班牙语的同事还将获得海外培训机会以及项目提成。”他顿了顿，现在请会西班牙语的同事举手。全场寂静，没有人动，200多人，没有一个人举手。我感觉沈远的目光在人群中扫过，缓慢的，像在寻找什么。我低下头，不敢抬眼，手心全是汗。举手还是不举手？举手之后，3年的低调怎么解释？同事会怎么看我？那些我推掉的工作，那些我装作不懂的邮件。但是59%的涨薪，1亿的项目，这是千载难逢的机会。我的手指微微颤抖。台上，沈远等了将近1分钟，脸上的笑容渐渐消失。真的没有人会吗？他的声音里带着失望。费尔南多和索菲亚交换了一个眼神，表情也有些失望。刘峰站起来，尴尬地说：“沈总，我们之前确实调查过公司内部。”算了。沈远打断他，全场更加安静，我能听到自己的心跳声，我感觉快要窒息了。沈远看向人事经理，既然内部没有，那就对外招聘，1个月内不惜代价找到至少5个精通西班牙语的人才。人事经理连忙点头。还有，沈远转向全场，语气变得郑重。今天在座的所有人都听清楚了，会西班牙语的涨薪59%，这个承诺永久有效。他举起酒杯，希望大家好好考虑。说完，他一饮而尽，掌声稀稀拉拉的响起，但更多的是议论声。59%太夸张了，老板这是有多缺人啊！可惜啦，要是我会就好了。我低着头，指甲现金涨薪，我没有举手。3年前的决定，在这一刻让我错过了这个机会。年会继续进行，节目表演开始了，有歌唱，有舞蹈，还有小品，但我一个都没看进去。我机械的夹菜，机械的点头微笑，脑子里一片混乱。我盯着主席台，看着沈远和那2个外国人交谈。费尔南多时不时说几句话，沈远都能流利回应。索菲亚笑得很开心。我突然意识到，沈远的西班牙语比我想象的要好。他什么时候学的？我想起上个月沈远频繁去 H 国出差，难道那段时间他就是在学语言？为了这个项目，他下了这么大功夫。9点，年会进入表彰环节，沈远上台宣布年度优秀员工名单。商务部陆威。我愣了一下，陆威，小雨推了我，叫你呢。我回过神，站起来，走向主席台。沈远把红包和奖杯递给我，微笑。陆威这3年表现很好，希望再接再厉。谢谢沈总。我接过奖杯，就在转身的时候，沈远突然低声说了一句：“可惜你不会西班牙语。”我的脚步顿住，我抬头看向沈远，沈远的表情很平静，看不出任何异常，但那句话像一根刺扎进了我的心。我勉强笑了笑，走下台，回到座位。小雨说：“恭喜你。”谢谢。我把奖杯放在桌上，手还在微微发抖。9点半，表彰环节结束，主持人上台。接下来有请沈总做年度总结。沈远再次走上台，拿起话筒。今天是个特殊的日子，不仅是因为年会，更是因为我们公司即将迎来一个重大转折。全场安静下来。阿尔瓦雷斯项目将是我们公司历史上最大的项目，但这个项目也是最难的。它需要我们有真正的国际化视野，有真正的语言能力。他顿了顿。我知道刚才我说的那个承诺让很多人觉得不可思议，59%的涨薪确实是个很大的数字，但我想告诉大家，这不是空口白话。公司需要真正的人才，而不是凑数的。如果有人真的精通西班牙语，我不仅会兑现承诺，还会委以重任。他环视全场。所以我再问一次，在座的各位真的没有人会西班牙语吗？全场再次陷入沉默。我咬紧嘴唇，低着头，我的手指紧紧攥着裙子，站起来，还是继续沉默。就在这时，角落里突然有动静，一个声音响起：“老板，我会。”所有人的目光齐刷刷地转过去，我也抬起头。角落那张桌子边，一个戴着老花镜的中年男人站了起来，那是财务部的老员工钱国安，50多岁，平时寡言少语，在公司就像个透明人。钱国安站起来后，从座位旁的公文包里拿出一个泛黄的牛皮纸袋，他拿着纸袋大步走向主席台。全场寂静无声，我的酒杯滑落，砸在桌上，发出清脆的响声。小雨的叉子掉在地上，后排有人倒吸一口凉气。人事经理死死盯着那个牛皮纸袋，脸色煞白。钱国安走到台前，用标准的马德里口音说 ：“Senor Shen, Tango Algo K Matra。”沈总，我有东西要给您看。流利的西班牙语在宴会厅里回荡，沈远的表情变了，眼里闪过惊讶。费尔南多和索菲亚对视一眼，都露出了讶异的神情。钱国安把那个牛皮纸袋递给沈远，沈远接过，慢慢打开，里面是一份文件，一份盖着红色印章的认证文件。沈远看完第1页，抬头看向钱国安，眼里满是不可置信。马德里大学语言学硕士。全场哗然。钱国安点头。1987年毕业的。沈远继续翻看，声音都有些颤抖。西班牙语同声传译资格证，B国外交部认证。1990年拿到的。
前国安的声音很平静。后来我在 B 国驻 H 国使馆工作了8年，做翻译。整个宴会厅沸腾了。什么？钱老师居然有这样的背景？他以前是外交翻译。我感觉天旋地转，这个每天埋头算账的老会计，居然有这样的经历。刘峰猛地站起来，声音都变了。田老师，您怎么从来没说过？没人问。钱国安淡淡的说。而且入职的时候，我应聘的是财务岗位，不是翻译。沈远把文件放在桌上，深深地看着钱国安，沉默了几秒，他问：为什么现在才说？钱国安看着沈远，平静地回答：因为您刚才说的那句话。哪句？您用西班牙语说的那句，给会西班牙语的人涨薪59%，但您说错了一个词。会场再次陷入沉默，连呼吸声都听不见了。我屏住呼吸，心脏狂跳。钱国安继续说：您说的是 todos los presents， 意思是在场所有人，但如果要表达所有会西班牙语的人，应该用 todos los que hablan español。您那句话语法不太准确。沈远的表情僵住了。费尔南多突然笑了，用西班牙语说了一句话，钱国安立刻用流利的西班牙语回应。两人你来我往，对话了将近1分钟，全场所有人都听不懂，只能看着他们交流。最后，费尔南多竖起大拇指，用英语对沈远说 ：“This gentleman's Spanish is better than that of many local H country employees in our company。”沈远的脸色变了又变，最后露出笑容。钱老师深藏不露啊。他转向全场，还有其他人会西班牙语吗？我的指甲陷进掌心，没有人再站起来。沈远看着钱国安，郑重地说：钱老师，从明天开始，您就是国际业务部的副总监，涨薪59%，立刻生效。掌声如潮水般响起，但我坐在座位上一动不动。我错过了，彻底错过了。年会结束时已经接近11点，人群开始散去，我拿着包准备离开。陆威，等一下！陈岚叫住我，我转身。陈经理，沈总让我转告你，明天上午10点到他办公室，说有重要的事要谈。陈岚的表情有些复杂，我心里一紧。什么事？不知道。你明天去了就知道了。我点点头，转身离开酒店。夜风很冷，吹得我打了个寒战。我站在路边，看着来来往往的车流，脑子里乱成一团。沈远为什么要见我？是因为那句可惜你不会西班牙语吗？手机震动，是陈岚发来的消息。刚才忘了说，明天见沈总的时候，记得带上你的入职档案，人事部会提前给你准备好。入职档案，我的手微微发抖。我回复。好的。放下手机，我突然想起一件事。3年前入职的时候，人事部要求提交所有证书的复印件，我当时犹豫了很久，最后还是把所有证书都复印了一份，交给了人事部。虽然简历上只写了英语，但档案里我的脸色瞬间变得苍白。档案里有我所有的语言证书，8本，1本都没少。我以为人事部不会仔细看，以为那些证书会被埋在档案里，永远不会被人发现。但现在沈远要看我的入职档案，我的秘密即将被揭开。第二天上午9点50，我准时到了公司，人事部已经把我的档案准备好了，装在一个文件袋里。这是你的入职档案。人事经理把文件袋递给我，表情有些奇怪。沈总在等你。我接过文件袋，手指发抖，走到沈远办公室门口，深吸一口气，敲门。进来。我推门进去，沈远坐在办公桌后，正在看文件。沈总，坐。沈远抬起头，指了指对面的椅子。我坐下，把文件袋放在桌上。沈远看着那个文件袋，沉默了几秒，然后他伸手拿过文件袋，慢慢打开。他抽出里面的档案，一页一页的翻看，翻到第1页是我的照片和基本信息，然后翻到第2页，他的动作停住了。第2页上是我入职时提交的所有证书复印件：英语专业8级证书，西班牙语 DELI C2 证书，法语 DALF C2 证书，德语德福满分证书，日语 N1 满分证书，韩语 TOPIK 6级证书，俄语1级口译证书，阿拉伯语高级证书，8本证书整整齐齐的排列在档案里。沈远抬起头，目光如炬，他的声音很平静，但每个字都像重锤。陆威，给我一个解释。我张了张嘴，却发不出声音。沈远的手指点着那些证书。你入职的时候，人事部要求提交所有证书复印件，这是标准流程，你都交了，但你在简历上只写了英语。他合上档案，声音变得冰冷。所以这3年，你一直在骗公司。我的眼泪掉了下来。我没有，我只是……只是什么？只是觉得隐藏起来更安全。我咬着嘴唇，说不出话。沈远站起来，走到窗边，背对着我。昨晚年会上，我用西班牙语说那句话的时候，你听懂了，对不对？我沉默了几秒，点了点头。那你为什么不站出来？我害怕。害怕什么？害怕被重用，害怕拿高薪。我摇头，眼泪止不住的流。我害怕重复以前的经历。沈远皱眉。什么经历？我深吸一口气，颤抖着声音说：我之前在恩施工作过半年，因为会多种语言，被当成免费翻译。所有脏活累活都推给我，功劳却记在别人头上。我病倒了也没人在乎，所以我发誓再也不靠语言吃饭。沈远看着我，沉默了很久。就在这时，办公室的门突然被敲响。进。沈远说。门开了，刘峰冲进来，脸色煞白。沈总，紧急情况。什么事？阿尔瓦雷斯那边出问题了。刘峰咽了口唾沫。费尔南多先生刚才打来电话，说昨晚在年会上，他听到有人用纯正的西班牙语在私下交谈。沈远的表情变了。刘峰继续说。费尔南多说那段对话的内容涉及到我们公司的一些内部情况，他怀疑公司里有人一直在隐瞒语言能力。他现在很生气，要求我们给
给一个解释，否则要重新考虑合作。沈远的目光落在我身上，我的大脑一片空白。刘峰也看向我，眼神复杂。就在这时，我的手机响了，是陈岚打来的。沈远示意我接。我颤抖着手接起电话，陆威，陈岚的声音很急，你快回办公室，出大事了。什么事？财务部那个钱国安，他刚刚递交了辞职信，说要立刻离职。我愣住，为什么？不知道，但他临走前留下了一个东西。陈岚的声音有些颤抖，一个牛皮纸袋，上面写着你的名字。我的手机差点掉在地上。沈远和刘峰同时看向我，办公室里空气像被抽干了。沈远放下电话，看着我，开口说：昨晚年会结束后，我让人调取了所有监控录像。他按下遥控器，办公室墙上的显示屏亮了，画面出现，那是年会现场的监控。沈远说出那句西班牙语的瞬间，全场200多人的反应，大部分人茫然，少数人好奇，但有2个人在听到那句话的瞬间，眉头微微皱了一下，一个是钱国安，另一个是我。画面定格在我皱眉的那个瞬间。沈远的声音在办公室里回荡：你知道为什么你会皱眉吗？我浑身冰冷，因为我那句话故意说错了一个语法。精通西班牙语的人听到语法错误，第一反应就是皱眉。这是一个测试，钱国安通过了测试，他站了出来，而你没有。沈远走到我面前，现在告诉我，你为什么要隐瞒？这3年你到底还为公司做了多少我不知道的事？我抬起头，泪眼模糊。就在这时，桌上的座机响了，沈远接起电话，听了几秒，脸色骤变。什么？他挂断电话，看向刘峰，通知所有高层10分钟后紧急会议。刘峰愣住，出什么事了？沈远看着我，眼神复杂。钱国安留下的那个纸袋被人打开了，里面是什么？是一份完整的调查报告，关于公司这3年来所有因为语言问题导致的项目失误。他顿了顿，以及一份名单。会议室里，高管们陆续到齐，沈远让我也进了会议室。我坐在角落，心跳快的要从嗓子眼蹦出来。钱国安的调查报告被投影在大屏幕上。第1页，过去3年，公司因语言沟通失误导致的项目损失汇总，总金额1亿2千万。全场安静了。沈远翻到第2页，那是一份时间表，每一次因为翻译失误导致的危机，旁边都标注了一行小字：2021年7月，帝国客户邮件纠纷，实际问题由商务助理陆威解决，归因为英语能力好。2022年3月。F 国供应商付款方式争议，商务助理陆威提出调整方案，归因为直觉。2022年9月，J 国客户谈判破裂，商务助理陆威曾有机会介入，但未干预，损失金额约800万。2023年4月，K 国合作方合同措辞歧义，商务助理陆威在审阅时指出隐患，归因为查了资料，名单很长，一条一条按照时间顺序排列。每一条旁边都有我的名字，所有高管的目光都转向我。沈远的声音很低：陆威，这些内容是真的吗？我低着头点了点头。D 国那次你看懂了德语原文对不对？我没说话。F 国那次你看懂了法语邮件对不对？我还是没说话。J 国那次呢？沈远的声音拔高了1度。你听懂了日语录音，知道客户的意思被翻译软件曲解，但你什么都没做。那个项目的损失800万。我攥紧拳头，指甲嵌进肉里。刘峰站了起来：沈总，这件事你坐下。沈远打断他。刘峰愣了一下，坐了回去。沈远翻到报告的最后1页，那是钱国安留下的一段手写文字：沈总，我离开有我的原因，但陆威不该走。他隐瞒能力不是因为不忠诚，是因为被伤害过。一个好的公司不应该让人才害怕展露才华。这份报告不是为了控诉他，是为了让您看清他已经为公司做了多少，而公司又错过了多少。他是我见过的最有语言天赋的年轻人。当年在使馆的时候，我带过几10个翻译，没有一个能像他这样精通8种语言。请善待他。会议室里没有人说话，陈岚的眼圈红了，人事经理脸上一阵白一阵红。沈远合上报告，看向我：陆威。我抬起头，我问你最后一个问题。沈远的声音放平了，不再有怒意。如果我向你保证，不会有人抢你的功劳，不会有人把你当工具用，你愿不愿意站出来？我喉头一梗，3年了，3年里我一直在躲，一直在怕，一直把自己缩进一个叫英语助理的壳子里。外面的世界很大，但我只藏在角落里偷偷帮忙，不敢让任何人看到真正的我。我看着沈远的眼睛，那双眼睛里没有责备，没有算计。那双眼睛里没有责备，没有算计，只有一种东西，真诚。我愿意。我的声音很小，但每个字都很清楚。沈远点了点头。好，从今天开始，你不再是商务助理。他看向所有高管。陆威正式任命为阿尔瓦雷斯项目组首席联络官，涨薪59%，即日起生效。项目提成按贡献比例分配，写进合同，白纸黑字。另外，沈远看向人事经理，把钱国安的辞职程序暂停，我亲自去请他回来。消息传开后，公司里炸了锅。你听说了吗？商务部那个小陆会8种语言。8种？假的吧？千真万确。人事部档案里有证书复印件，都是最高级别认证。他怎么藏了这么久？听说以前被上家公司当免费翻译用韩星了。我走在走道里，能感觉到所有人都在看我，有人好奇，有人佩服，也有人不服。第一个找我麻烦的是行政部的副主管许林。
下午2点，许林在茶水间截住我。陆威，今天中午和好几个人吃饭，大家都在说你的事。我有个问题想问你。许林靠在饮水机旁，抱着手臂。既然你会8种语言，之前那些出了问题的项目，你都知道问题在哪儿，对不对？我没接话。J 国那个项目损失800万，你明明听懂了日语，为什么不说？许主管，这件事沈总已经……我不是问沈总，我是问你。许林的语气变尖了。800万的损失，你觉得你没责任？那个项目我没有参与，你只是旁听了录音，发现了问题，然后选择闭嘴。许林打断我。陆威，你知道那个项目黄了之后，负责的同事被连降2级吗？你知道吗？我的手缩进口袋里。那个同事叫张宇，是我弟弟的大学室友。他因为这件事抑郁了半年，差点离职。许林的声音压低了，但每个字都带着恨意。你在旁边看着，什么都不说，现在站出来当英雄，拿50%涨薪，拿首席联络官的头衔，你觉得你光荣？我站在原地，一句话说不出来，因为他说的是事实。许林转身走的时候，丢下最后一句话：你欠张宇一个道歉。许林的话在我脑子里转了一整夜。第2天早上，我找到了张宇，他在物流部做专员，瘦了很多，眼底发青。张宇，他抬头看我，表情有些戒备。我知道你，陆威，那个会8种语言的。这国那个项目是我的错，我没绕弯子。张宇的表情变了。你什么意思？当时我听了那个电话录音，我知道翻译软件搞错了，客户说的是调整交货时间，不是立即交货，但我没站出来。我看着他的眼睛，结果项目黄了，责任落在你头上。你受了连降2级的处分。张宇的拳头攥紧了，又松开。你来找我就是为了说这个？不只是这个。我拿出一份文件放在他桌上，这是我写的一份说明材料，详细记录了那次翻译误差的技术原因。我已经交了一份给沈总，建议公司撤销你的处分，恢复你的职级。张宇低头看着那份文件，手指在发抖。为什么？他的声音沙哑。你完全可以不管这件事，已经过去1年多了。因为许林说的对，我欠你一个道歉。张宇沉默了很久，然后他站起来，伸出手。道歉，我接了。我握住他的手，他的手指冰凉。但你以后……张宇看着我。不要再藏了，你藏着不说，伤的不只是你自己。这句话比许林的质问更重，我点了点头。下午，沈远叫我去办公室，进门的时候，我看到桌上放了一份打印件，正是我交上去的那份说明材料。张宇的处分我已经签字撤销了。沈远说：“谢谢沈总。”不用谢我，你做了该做的事。沈远靠在椅背上看了我几秒。有个事要通知你，钱国安我昨天亲自去找了，他同意回来了，但不是回财务部，他会和你一起负责阿尔瓦雷斯项目。钱老师愿意。他说的原话是：如果陆威站出来了，我也不能缩回去。我鼻子一酸。项目组后天正式启动，费尔南多那边我已经解释清楚了。他说，既然你们公司有这样的人才，他反而更放心了。不过他有一个要求。什么要求？他要和你通一次电话，西班牙语，当面验证你的水平。我的心跳加速了一下，但没有恐惧。没问题。电话在第2天上午10点准时响起。沈远的办公室里，我、沈远、刘峰、陈岚，还有刚回来的钱国安5个人围坐在会议桌旁，手机接通，扬声器打开。费尔南多的声音传出来，标准的卡斯蒂利亚口音。Señorita, lo encantado. He oído mucho sobre usted. 我回答 Igualmente, Señor Fernando. Lamento que las circunstancias de nuestro primer contacto no hayan sido ideales. Espero que podamos establecer una comunicación más fluida a partir de ahora. 办公室里，所有人都屏住了呼吸。陈岚张着嘴，完全听不懂，但他看到了钱国安的表情。钱国安在微微点头，嘴角翘起来。费尔南多在电话那头笑了，然后他突然加快了语速，开始聊项目细节、供货周期、物流分配节点、关税优化方案、本地仓储合作模式。他没有放慢速度，也没有用简单词汇，这是一场正式的商务语言能力测试。我接住了每一个专业术语，每一次逻辑转折。钱国安在旁边偶尔补充几句，我们2个人和费尔南多形成了流畅的3方对话。通话持续了42分钟，挂断电话后，办公室里静了3秒。沈远是第一个开口的。费尔南多刚才最后那句话什么意思？钱国安翻译。他说：“有陆小姐在，这个项目我很放心，我会向总部推荐扩大合作范围。”沈远看向我，扩大合作范围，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我摇头。1亿的项目可能变成2亿。刘峰一巴掌拍在桌上。好。陈岚直接红了眼眶。我坐在那里，握着笔的手在抖，不是因为害怕，是因为这是我第一次用自己真正的能力，光明正大的做一件事，没有人抢功，没有人把我当工具，那种感觉无法形容。项目推进的第1个月，一切出乎意料的顺利。我和钱国安搭档，一个负责对外沟通，一个负责文件审校。费尔南多那边的反馈非常好，3次视频会议，每次对方都准时参加，讨论效率比之前翻译软件时代提高了至少5倍。
索菲亚甚至私下发消息给我，说她第一次感觉和中国合作方沟通没有障碍，一切都在往好的方向走。直到第5周周五下午3点，我的邮箱收到了一封匿名邮件，发件人用的是公司内部系统的匿名反馈通道。陆威隐瞒语言能力3年，导致公司损失上亿元，现在不但不受处分，反而升职加薪。公司用人标准在哪里？公平在哪里？建议公司严查此事，给全体员工一个交代。邮件同时抄送了沈远、人事经理、工会主席以及全体部门经理。我看完邮件，心往下沉。5分钟后，工会群里已经炸了。这封匿名信你们看了吗？说的有道理啊，上亿的损失，他就一点责任不担。我觉得老板偏心了，换了是我隐瞒这么多年，早被开了，就因为他现在有用，所以就既往不咎了。10分钟后，人事经理来找我，沈总让你5点去他办公室，工会那边要一个正式回应。我知道了。还有，人事经理压低声音，那封匿名邮件我查了发件记录，是从行政部的公用电脑上发出来的。我没有追问是谁，我知道是谁。下午5点，沈远办公室，在场的人比我预想的多。沈远、人事经理、工会主席老方、陈岚、刘峰，还有许林。许林坐在角落，表情冷淡。沈远开门见山：关于那封匿名邮件的内容，今天做一次正式讨论。陆威在场，所有人有什么话当面说。老方先开口：沈总，工会收到了不少反馈，员工的核心诉求很简单。陆威隐瞒能力在先，导致公司蒙受损失，这个事情是不是应该有一个责任认定？沈远点头，合理的问题，陆威你来回答。我站起来，首先，关于隐瞒能力这件事，入职时公司问我会什么语言，我说英语。这是事实，简历上写的也是英语。人事部收取了我所有证书的复印件，按标准流程存档，但3年来从未有人查看或询问过。许林插嘴：你知道档案里有那些证书，你就应该主动说明。许主管，入职表上的技能一栏写的是请填写与应聘岗位相关的技能，我应聘的是英语商务助理，英语就是与岗位相关的技能，其余语言能力是我的个人资源，公司没有明确要求披露，我也没有义务主动暴露。许林的脸色变了，但你知道公司需要。我确实知道，这是我要说的第2点。我看向沈远，关于导致损失的说法，我要做一个澄清。钱国安老师留下的那份调查报告里有一组对比数据。我打开笔记本电脑，投影在墙上。3年来，我在不暴露身份的前提下，以直觉和运气的名义介入的项目共有17个。17个项目里，因为我的提前预警或者建议调整，为公司避免的潜在损失，我指向数字4800万。会议室里没有声音，而我未能介入，导致实际损失的项目有3个，总损失金额约1200万，其中最大的一笔是这国项目的800万。这件事我已经承认错误，张宇的处分也已经撤销。我合上电脑，所以如果要算总账，我在这3年里，在公司不知情的情况下，为公司多挣或者少亏了3600万。这不是为了邀功，是为了回应导致公司损失上亿的指控。我把目光转向许林，许主管，你说的那句话，你觉得你光荣吗？说得对，我不光荣，但我也不是罪人。许林的嘴唇动了动，没有说话。沈远看了一圈在座所有人，谁还有问题？没有人开口。沈远站了起来，我来说最后一句，陆威的行为算不算失职？法务部已经做过评估，不算。他没有签署过任何要求披露全部技能的协议，这是公司制度的漏洞，不是他的错。当然，制度漏洞我会修补。从下个月开始，所有新入职员工的技能调查表改为请列出全部语言能力，不再限于应聘岗位。至于陆威的任命和涨薪，维持不变。他看向老方，工会如果还有异议，可以走正式流程，我每一条都接。老方摇了摇头，没有了。散会的时候，许林走在最后面，他经过我身边时停下脚步，我以为他还要说什么，但他只是看了我一眼，点了一下头，走了。那个点头里没有善意，也没有恶意，只有一种认输后的沉默。项目推进到第2个月，阿尔瓦雷斯方面主动提出扩大合作规模。费尔南多在视频会议上说了一段话，我同步翻译给沈远和全体高管。根据前2个月的合作体验，我们已经向总部提交了升级方案。原定3年1亿元的合作框架将调整为3年2亿4千万，新增的部分涵盖南美3国的分销渠道建设。沈远的手握着笔，手指发白，2亿4千万是原来的2倍多。会议结束后，沈远单独把我叫到办公室。费尔南多私下跟我说了一件事，他说阿尔瓦雷斯总部升级合作方案的直接原因不是价格，不是产品质量，是你。我愣了。他原话是：你们公司有一个能用母语级别西班牙语沟通的联络官，这让总部觉得你们对 H 国市场是认真的。沈远放下笔，陆威，你值多少钱？你自己可能都不知道。我没说话，但我知道，所以我告诉你一个消息，阿尔瓦雷斯方面已经向你发了一份邀请函，他们希望你下个月去 H 国总部参加为期2周的合作战略会议。费尔南多的意思是，他希望你以我们公司代表的身份出席，直接和他们的高管团队对话。
我的心跳了一拍，全程西班牙语。我去 H 国。我没有犹豫，3年前的我会躲，现在不会了。出发去 H 国之前，钱国安找我谈了一次，地点在公司楼下的咖啡店，他请了一杯美式，我要了拿铁。你知道我当年为什么从使馆辞职吗？我摇头，跟你的原因差不多。钱国安摘下老花镜，擦了擦，在使馆做翻译，表面光鲜，实际上就是一台会说话的机器，所有文件经你手，所有机密过你眼，但你没有任何决策权，功劳是外交官的，失误是翻译的。干了8年，我受不了了，就辞了，回来做了自己真正想做的事，学财务，从头考了注册会计师，进了这家公司做会计。我问他，你后悔吗？后悔过。钱国安说得很坦然，尤其是看到那些因为语言问题搞砸的项目，我和你一样难受。但我选择了沉默。年会上你站出来了。那是因为老沈说错了个词。钱国安笑了一下，搞翻译的人有个毛病，听到语法错误比踩了钉子还难受，忍不住。我也笑了。你去 H 国之后会面对很多考验。费尔南多是个好人，但他的上司阿尔瓦雷斯的 CEO 拉米雷斯是个极其难对付的人。难对付。他不信任中国公司，过去10年他和中国合作方打过3次官司，全赢了。他这次同意合作，一半是费尔南多说服的，另一半是因为我给费尔南多打了一个电话，用了一些旧交情。我放下咖啡杯，钱老师，你跟费尔南多认识？钱国安点头。他父亲老费尔南多1990年代是 H 国驻 B 国大使，我在使馆翻译过他的多次正式演讲。小费尔南多那时候还是个毛头小子，跟着他爸来使馆吃过好几次饭。我盯着钱国安看了好几秒。钱老师，你到底还藏了多少东西？钱国安戴上老花镜，推了推镜框。你到了 H 国，自然会知道。H 国，阿尔瓦雷斯集团总部，圣地亚哥。我到的第1天，费尔南多亲自来机场接我。Bienvenida, señorita Lu. Gracias, señor Fernando. Es un placer estar aquí. 路上，费尔南多跟我聊了很多公司的架构、高管团队的性格，还有最关键的人物 CEO 拉米雷斯。El señor Ramírez dijo una vez una frase. 费尔南多看着前方的公路。Él dijo, al hacer negocios con los chinos, el mayor obstáculo no es el idioma, sino la confianza. No confía, no nosotros. Él no confía en nadie, pero respeta el talento y la competencia. 费尔南多看了我一眼。Si logras que vea tu capacidad en 2 semanas, la colaboración quedará totalmente asegurada. Si no, LVA Ataminar AA Collaboration. No lo hará, pero reducirá el volumen de la colaboración hasta 100 millones. La diferencia es de 140 millones. 我的嗓子发紧。Mañana a las 3 de la tarde, el señor Ramírez asistirá a la ceremonia de inauguración de la reunión de estrategia de cooperación. Todo en español. Tienes una oportunidad para hacer tu declaración inicial. 5 minutos. 5 minutos. 5 minutos son suficientes. 费尔南多说 Ramírez tarda nunca más de 5 minutos en juzgar a una persona. 那天晚上，我在酒店房间里准备了一整夜，不是准备稿子，是准备一个问题，一个关于钱国安的问题。第2天下午3点，阿尔瓦雷斯总部大楼顶层会议室，落地窗外是圣地亚哥的城市天际线，远处的安第斯山脉覆着雪。拉米雷斯坐在长桌的主位，70多岁，白发，鹰钩鼻，眼窝深陷，他身边坐着6个高管，费尔南多在其中。索菲亚也在，我是会议室里唯一的亚洲面孔。费尔南多站起来做了开场介绍，然后把时间交给我。Señorita Lu, el escenario es suyo. 我站了起来。Señor Ramírez, damas y caballeros, antes de hablar de negocios, quiero contaros una historia. 拉米雷斯抬起眼皮，表情没有变化。我继续。Has 30 ecos, en joven int, erpret chino, trabajaba en una embajada de su continente, traducía discursos, documentos y negociaciones, él era invisible. Como la mayoría de los intérpretes, pero una persona se fió en él. 费尔南多的表情开始变化。Y era el embajador Fernando Alvarez, padre del señor Fernando. 费尔南多的手停在半空，放下了。El embajador le dio el int, creó una frase que nunca olvidó en toda su vida. 全场安静，我看向拉米雷斯，他的眼睛里有了某种东西，不是兴趣，是警觉。El language no es una herramienta. El language is un punto. Y un buen punto no solo une ambas orellas, sino que también soporta el paso de la confianza. Is int, pret, se llamaba, Kiangoen, hoida trabaja nuestra empresa. Y yo soy su compañero de trabajo. 费尔南多站了起来。 Vaya que pasaje tan bonito. 他看着我，眼眶发红。 ¿Quién? El señor quien que cenó con mi padre. ¿Todavía vive? Está muy bien. La manda sus saludos.
费尔南多用手背擦了一下眼睛，拉米雷斯一直没有说话。我转向他 Senor Ramirez, ested dejo una vez que el mayor obstáculo para hacer negocios con los chinos no es el idioma, sino la confianza. Waiting razón, pero la confianza no se compra con dinero ni con contratos, se construye entre personas. His trend echoes el senor, quien fue el punto entre nuestros dos países. Hoy estoy dispuesto a hacer por una vez más. 会议室里安静了10秒，拉米雷斯慢慢地拿起面前的钢笔，转了2圈，然后他开口了。Tengo 73 años. He hecho negocios con personas de 42 países. Es la primera vez que alguien me deja sin palabras en menos de 5 minutos. 他放下钢笔，2亿4千万的扩展方案批准了。消息传回国内的时候是北京时间凌晨2点，沈远在办公室等了一整夜。他接到我的电话，听我说完结果，沉默了5秒钟，然后他说了一句话：陆威，公司欠你的，我会还。我回国的那天，公司派了专车到机场接我。陈岚、刘峰、小雨还有钱国安都在到达大厅等着。钱国安把老花镜推上去，看着我，怎么样？拉米雷斯让我转告你。我掏出一个信封递给他。费尔南多的父亲去年去世了，临终前留了一封信给你。费尔南多一直找不到你，现在他让我带回来。钱国安接过信封，手指在封口上停了很久，他没有当场打开，他把信封放进胸口的口袋里，拍了拍。走吧，回公司。回公司的第一天，沈远召开了全员大会，200多人坐在会议厅里，和年会那天一样的阵仗。沈远上台，没有多余的铺垫。2个消息：第一，阿尔瓦雷斯项目正式扩展为2亿4千万的3年合作框架，上周已签约。第二，这个项目之所以能从被拒绝到最终签约，核心原因是2个人，钱国安和陆威。沈远看向台下，钱国安老师年会那天站出来的勇气，让我们得到了第2次机会。陆威在 H 国的5分钟陈述，直接打动了对方 CEO。我说过，会西班牙语的涨薪59%，这个承诺我已经兑现，但我还要加一条。他打开投影，屏幕上出现了一份文件。从今天起，公司设立语言人才激励计划，任何员工只要通过公司认证的语言能力测试，根据语种和级别，可获得10%至60%不等的岗位津贴。此外，项目组成员的贡献按实际工作量分配提成，白纸黑字写进合同。任何人试图冒领他人功劳，一经发现，直接解除劳动合同。他说这话的时候，视线扫过全场，没有人敢有异议。会后，许林在走廊里拦住我，我以为他又要说什么。陆威，那封匿名邮件是我发的。我没说话。你早知道了吧？知道。许林的嘴抿了一下。那你为什么没有查我？没有向沈总举报？因为你说的那些话不全是错的。我确实欠张宇一个道歉，如果没有你的那些话，我不会去找他，不会写那份说明材料，他的处分不会被撤销。许林愣住了，所以你还得谢我，算是吧。许林张了张嘴，最后什么都没说，转身走了。这一次他没有甩门。5年后，我站在上海外滩的一栋写字楼里，窗外是黄浦江的夜景，办公桌上有一块名牌，陆威远程国际联合创始人兼首席运营官，远程国际是我和沈远3年前共同创立的，从公司的国际业务部独立出来，专注于跨语种商务咨询和国际项目管理。第1年营收3000万，第3年营收1亿2，今年预估突破2亿。公司78名员工，覆盖12种语言。钱国安是公司的高级顾问，每周来办公室2天，其余时间在写他的回忆录，书名叫《翻译的桥》，已经有3家出版社在抢版权。张宇后来辞了原来的工作，他加入了远程国际做物流项目管理，他带的团队去年拿了全公司业绩第1。方念在远程做 HR 总监，他说他终于理解了我当年为什么简历只写英语，因为那时候的你不信任这个世界。现在呢？我问他。现在你建了一个让人可以信任的世界。我笑了笑。费尔南多上个月来上海出差，我们一起吃了顿饭。他带了一瓶老费尔南多珍藏的1989年份红酒。Mi padre decía que aquel joven intérprete chino era el mejor talento lingüístico que había conocido en toda su vida. 费尔南多举杯。Pero creo que tú eres el segundo. Gracias. Y quién es el primero? Por supuesto, es el señor Qian. 我们碰杯，红酒很好喝。10年后，一个秋天的下午，我接到一个电话，是的，区号。请问是陆威陆总吗？我是恩氏利通商贸的人事经理，不知道您是否还记得我们公司？利通商贸，那个是3年前把我当免费翻译时，所有功劳给了王磊的公司。我当然记得，有什么事？是这样的，我们公司正在进行业务转型，急需国际商务咨询服务。了解到远程国际是行业领先，我们的老板林总希望能和您约一次面谈。林总不是孙总吗？孙总5年前就退了，公司后来换了3任总经理，去年才稳定下来。我靠在椅背上。王磊呢？以前的销售经理。电话那头停顿了一下。王经理3年前因为侵占客户提成被辞退了，后来听说去了一家小公司，但好像也没做多久。
久。我笑了，无声的笑了。和利通的合作意向，请发一份正式邮件到我们公司的商务邮箱，我的团队会评估，如果合适的话，会安排对接。好的，好的，太感谢陆总了。我挂了电话，窗外上海的秋天很好看，梧桐叶落了满地，阳光穿过树叶的缝隙，碎了一地金色。桌上放着一张照片，照片里公司10周年年会。所有人站在一起，沈远、钱国安、陈岚、刘峰、张宇、方聂，还有后来加入的10几个核心成员。我站在中间，笑得很开。照片旁边放着那本年会上得到的奖杯，银色的，已经有些氧化了。旁边刻着一行小字：年度最佳员工陆威。那是我藏着8种语言的第3年，也是我最后1年藏着。手机又震动了，是钱国安发来的消息。小陆，我的书出版了，第1本样书寄给你，地址还是老地址吗？我回复是的。想了想，又加了一句：钱老师，封面上别忘了写，献给所有曾经不敢开口的翻译。他回了个笑脸。我放下手机，看着窗外。13年前，我在简历上只写了1行字：英语精通。今天，远程国际的官网首页上写着另1行字：语言不是工具，语言是桥梁。那是老费尔南多说过的话，也是钱国安教给我的道理，更是我用了13年才真正学会的事情。